大人科技大学举办108年度高等教育深耕计划成果展暨社团成果发表会，由宠物照顾暨美容学士学位学成冠军犬化身小小模特儿精彩走秀，揭开活动序幕。 比熊犬是宠物美容考试犬之一，现在看到的就是等见能爱的比熊犬创意造型。我们在它身上做了局部染色。紧接着还有黑木炭原创社表演撒起来亚神话故事，应用外语戏与护理系同学海外异地学习心得分享，以及各式各样社团热力演出。 主要就是学校的这个经营呢，是以学生为本。那配合教育部的深耕计划，跟我们学校社团的活动呢，能够在带动学生呢，将来在职场上啊，在就业、在创业呢，都能够有更好的表现。因为这个是5年的计划，107学年度开始呢，今年是第2年，所以接下来这3年，借由我们这一次成果的展览呢，我相信我们后面的3年呢，可以做得更好，让这个高教深耕。 能够真正落实到学生层面，让学生的学习呢，那我们也希望这个就业方面呢，也可以一条龙。大人科大执行高等教育深耕计划目标，以落实教学创新及提升教学品质，发展学校特色，提升高教公共性，善尽大学社会责任为主轴。成果展透过静态海报展示，特色教室体验闯关，师生创意好故事集及动态教师展示，丰富多元的成果，吸引马来西亚的学校前来参访。大人科大在宠物美容科系的这个部分呢。 那我们是久仰大名，所以是希望能够有这样的一个产学合作。那刚才在大礼堂内看了这个同学们的表现，那我们更是非常的震撼啊！那希望未来呢，有这样的一个机会，可以跟大人科大有更深入、更密切的一个合作关系。 在多元的计划成果中，最大亮点为各领域特色教室互动式闯关体验，包含特色烘焙教室、幸福终极体验教室、消防救灾车辆体感教学场地等，吸引许多学生参与。学校期盼透过特色教室建置与体验，翻转实作场域，深化教学成效。 我们有规划让学生去到这一些教室亲自去体验，然后让他们透过体验的时候，让不再是。 我们在讲地震，而不再只是地震，而是去体验地震当时候的感觉，然后甚至是我们生命关怀学程有那个躺棺的活动，让大家去反思，当你这一辈子，如果你现在这个时候就已经停掉的时候，你有什么没有完成的？ 大人科大高教深耕计划成果展透过动静态展演以及多元的体验活动，让学生了解学校特色，其中也展出各系参加国内外比赛获奖成绩，展现学校积极拓展学生学习领域，培养学生成为具有专业力、领导力、语言力、国际移动力及创业力人才的丰硕成果。屏东新闻张荣仪、刘建荣采访报道。